有女居士去打禅期，我们不好意思讲哪一个，以免大家都认识他。他去打禅期，我说你去打几天，他说去打了49天。我说那禅期你坐着你参什么？他说啊，我的参谋啊。哎呀，他参不出什么。我说啊，你坐在那边做什么啊？我们戒师常常讲参父母未生前本来的面目啊。我说你悟到吗？我说我怎么知道父母未生本来面目是什么啊？你坐在那边做什么？他说我都念南无阿弥陀佛。他说人家是禅期呢。他说啊，我就在打佛期啊，坐着静静的佛期，哎，念佛念了49天。说我也不认识什么叫做禅期，人家说去参啊，我们就去参啊。哎，我说啊，那你有没有打盹儿？他说有，累的时候还是睡。啊，有没有被这个戒师啊、禅师啊打香板啊？他说没有，轻轻的，我在打盹的时候，这个戒师啊轻轻的，哎，打自己的身上，所以真正的香板啊，现在而变相了，变相了。啊，说啊，师父啊，我业障重，你给我打一个香板啊。那师父也不知道啊。那师父也是门外汉啊，就拿起香板来啪啊，那师父也高兴，收到红包，徒弟也高兴啊，认为这个叫做消灾。香板是纠察禅期的时候，看你在打盹，为了提起你的精神，相反是打戒师自己在旁边啪打自己，哪里是打信徒？三个字，好好笑。你师父也不知道，也乱打，徒弟也不知道，也很乐意接受，反正两边都高兴嘛。信徒拿个红包，师父我想消灾，你给我打个香板。哎，打供养，对吧？哎，师父也高兴，哦，这个徒弟这么虔诚，来打个香板，啪啊啊，供养师父，师父也高兴，师父也高兴，是吧？哎，因为师父也不知道发生啥事情，哎，完全走样，完全走样啊，好。就是讲那个内行的话给你们听啊。